你刚刚讲的，我前面的那个有30年投资经验，有债券。好，那这也算是专职吧，因为我几乎是把我的后路全部断了，然后只教作文。可是呢，那半年我没有在混我半年编了这些书出来，你们看到这些书，我没有一天是混的。然后我老婆也没闲着，她都剪那个报纸小广告，让我出去应征作文。然后那时候你已经工作了吗？没有啊。你没有工作吗？专心带小孩嘛，因为那时候小孩还在襁褓之中，大概7、8个月吧，就跟你这一模一样。对，真的。然后我们就靠着我们薪水，而且我也没有存款，而且还负债。然后我这条路一定要成功，如果连这条路都不成功，我已经退无实所。我已经做了那么多工作还不成功，那作文还没办法教成功，教小朋友写作文还不会，糟糕。所以那当然后来我教了越来越多班之后，过了1、2年，我就把我太太带进来，因为我觉得她这个兼职也很容易啊，对不对？她可以一边带小孩一边上班，那她才上，你那时候最多上几个班？最少，如果你要赚到2万多的话，赚到几个班？9个到10个，因为那班都是那2只猫啊、3只猫啊。外面才一般都这样子，但是要慢慢教到经营就变得多，然后就这样，还有吗？有啊，我早上我就讲我们有5000亿的市场，你要不要去吃它？你作文老师如果我不出来开业，我在外面当作文老师，1个月收入也不错了。如果我有5、6万，我太太有2、3万，加起来10万，一个小家庭只养1个小孩够了，对不对？那应该绰绰有余了吧？2个夫妻双薪家庭加起来这样的一个薪水，而且我们还有很多时间可以一起牵牵小手去走路，对不对？我们有很多自己相处的时间，因为我们要在一起，对不对？这个在一起，结婚前就想在一起，当然结婚后也想在一起，对不对？所以，如果我不创业，我创业是受了一本书的影响，叫做罗伯特清崎写的一本书，叫做那个穷爸爸与富爸爸。我看了这本书之后，我才想着，其实创业很好，因为它可以，像我去年得了一个重病，我没办法工作，可是呢，我们补习班有4个作文老师，不断的在经营这个补习班，对不对？我没有在工作，可是我们补习班依然可以维持一定的现金流，那这是创业的好处，那所以说创业有创业的好处，如果一般工作有一般工作好处，所以你是当律师也好，你是当医生也好，他也是要一直工作到50、60岁嘛，对不对？你看你有没有办法在这段时间存到钱嘛？存钱，有人月薪2万，像你就不会存钱了，对不对？很节省啊。那月薪2万，做各编码或者再存钱了，对不对？我这边薪水很低，可你吃国家的、用国家的、喝国家的、睡国家的，那你薪水就可以存起来了，对不对？可是有的人，像我有一些同事，他1个月薪水3万多，还是花光光啊。如果你能够存，所以有没有钱的定义不在于你赚多少钱。如果你就怕开一个月赚10万，要不开100万，我也觉得他不会赚钱，他不会有钱。如果你只赚2万，有办法存2000块，我觉得你将来一定会变有钱人。王永庆就是这样存起来的，1块1块肥皂舍不得，就小块的不用，把大块的连起来，然后1条毛巾用了20、30年，这都是大家最脍炙人口。那个奶精呢？你有喝过咖啡吗？泡那个奶精，王永庆喝奶精是再把咖啡倒到奶精里面涮一涮，再来泡马天，对不对？或者是他摇到那个咖啡
舀一小勺，算一算之后再弄出来。我没有我无一样甜包括我无一样好甜。所以他说省1块钱才是赚1块钱，赚1块钱不是1块钱，是省1块钱才1块钱。所以说日后的我为各位老师的生涯规划就是，你有能力，当然独善其身，再有能力兼善天下。你可以开类似这种，我们等于是联合律师事务所。张老师其实表面上是我的老师，事实上是我的调啊咖，那是我的支柱啊，对不对？我们这补习班有4个做老师，支柱都非常的重要我们等于是联合律师团外面不是有很多联合律师团吗？我们等于是联名的联合作文班，对不对？有很多人就是这个冲着张老师来，有的呢是冲着李老师的美貌来，有的呢是冲着魏老师的比如什么的而来的，对不对？每个人他来的目的都不一样，所以我尽量薪资会调整到，就是说你班数越多，薪水越高，不是人数越多，薪水越高。你一班20个人，你的薪水跟一班只有3个人的薪水绝对不一样。你的人数越多，你领的越多。那我希望你就在这边好好发展。我提供好的场地、好的环境，给这些有抱负、有理想、有能力的老师。你不用再到外面帮我学外面这么多作文班，我们不用再去尝试。那当然，你想要自己开一家也行你有自己的理念那个教育理念也好什么理念也好，你自己开一家也行。甚至于说，我之前还有想到要做加盟班，作文加盟。有一个住在苗栗的通宵那边，他是一个那个什么理事长我现在都还有跟他赖联络。他以前就做过作文加盟，后来失败。他后来知道我有作文加盟的经验，他还跟我谈。他说我跟你说，短时间内一定可以900篇作文加盟，没问题，因为我都有教材嘛，都现成。那你知道，如果一家作文班帮你赚1万块就好，一个月就可以帮你赚多少钱？300万，探钱刚才探醉所以我那时候的确蛮心动的。我们还去到那个苗栗那边嘛，他那个理事长的那个住的地方，我要看看他人缘真是变的然后家里的状况是怎样，我还去跟他谈一下，然后也准备了解一下。结果呢，后来还是作罢，因为加盟班做的成功与否，关键在老师，不是在有高就或高就。300个班一下子上来，如果没有这300个班要训练，一个班如果要2个老师，要600个老师，我怎么训练？我怎么去训练出一个600个跟你一样有品质的，跟你一样有教育理念的优秀的好老师？我没有这个本事所以后来我跟他讲，你就不要。那如果你有这个本事，你就可以来赚了你就可以月入300万，没有问题。因为坦白讲，一家补习班要赚1万块，很简单吧？加盟班要赚1万块，很简单吧？不会难吧？老师都一个班都有2、3万了，为什么你一个补习班赚不到1万块？对不对？很简单嘛。那你要看你怎么赚到手上。那现在很多作文班做不下去，流动率高的原因是因为他给老师的薪水低。如果他给老师的薪水低，我做的那么辛苦，自然而然他就会流动，对不对？美语班的老师薪水也很低，1个小时充其量500-600块，很可怜500-600块是家教的薪水吧？家教是300块到500块，你可以去应征看看。从韩国强就开始应征104，你自己也有电脑上网，你去104去应征，把你的履历丢上去，然后呢来接家教，作文家教或英文家教都可以。现在英文家教、作文家教，1个小时300块到500块、600块，看你怎么谈。你要从家教开始谈也可以。补习班一个美语的补习班美语老师钟点费只有600块，是不是太少？那是这样的，它很有发展性。你看这个
报纸是昨天的报纸，有没有哪一个才艺像推作文一样这么用力推？27万人听国中会考，写作决胜负。他已经告诉你写作决胜负了。换句话说，你补会考的时候要不要补国语？要不要补数学？有没有同学会不会补数学？有的同学会不会补那个英文？必补吧。居然有人不补作文，作文才是决胜的关键哎！你知道会考吗？会考你做5题到6题以内都是 A， 每一科都是 A，5A。第一笔序是什么？就是作文。作文是这么的重要，居然你没有补，我们没有因为会考接近，然后人员大增嘛，对不对？可是媒体用大篇幅半版的报道在报道作文之重要，考完他们就知道了。这次今年他们比完之后，我相信我们人数会再激增。为什么？考完以后怎样讲就给啊，还有弟弟妹妹嘛，较紧呢，紧呢，求过会付。我哪唔知啊，作文那最重要，作文决胜负啊！你要读1中，你要读女中。如果你5A， 你也是5A， 国语、数学、英文啊什么的都5A 哦，社会、自然5A 不容易吧？5A 不容易，你也5A， 你也5A， 可你的作文6级分，5级，你上1中，这样了解吗？跟我2个没机会上。哦，这个就是作文决胜负啊！这个会考会死人啊，对不对？会考一定会死人啊！哦，那教育部过2天就会被骂翻了，骂翻了之后呢，就是家长气急败坏在找作文班，哦，我们就受贿了，哦，那慢慢它影响力会出来，哦，可是不会那么明显，它影响力最明显的就是我们刚说，你可不可以给他设计各种套餐，有那种高级的，学费昂贵，有普遍的，普罗大众的，哦，你要吃王品也有。你要吃那个什么，还有什么？西体也可以，500-600块。西体再下来是陶板屋400多块的，啊，对呀、啊。你要吃火锅，200块的12锅，对不对？他都把这个全部料，你讲一样一样都没问题，而且环境高雅，气氛非常的好，内容不一样而已，品质不一样而已。可是呢，他们都有一定的服务的品质。我可不可以创这样的作文班？你学气管，对不对？企业管理，我可不可以仿王品的模式，然后呢，去设计成这样的不同套餐的那个作文班啊？比如说你自己弄一个什么廖董作文班，我随便讲了啊，廖董作文班啊，那廖董作文班的那个层级大概是这样子。可是我再设计一个廖博士作文班，他是有钱人才进得来的，啊，要很有程度的，你可以去做市场区隔啊，有那种最便宜的杠虾，像国语日报很便宜啊，你看虾，对不对？我们的虾位是站在中高价位，不算最高，但是已经中高，但是有比我们更便宜的，那可以用这样的市场定位，我觉得市场大得不得了，我们刚计算器在按过5000亿的市场。而且家长为孩子的教育，我宁愿饿肚子。韩国强的教育费我从来没省过，他读什么数学啊、英文啊、什么科目啊，他只要愿意说要补的，他愿意读的，我没有省过钱，我没有省过。孩子家长对于那个孩子的教育是不会吝啬，所以孩子的钱最好赚。那你要看怎么赚。那如果你在那边苗栗变成通霄、清水变成民师，那他就不用跑来台中来上了。为什么？如果像我这样的老师到清水去教，我相信也会轰动嘛，对不对？他们就不用跑了。我最远的学生是从哪里？最远的学生是从哪里来上？新竹，因为这个疯了，这对夫妻疯了。为了要上我的课，开车礼拜6开车，新竹开来这要1个小时吧。上完我2个小时的作文课之后，又开1个小时的车要回家，这样子上几年？上有2年吧，有
有啊，因为他爸妈是医生啊，有的是钱啊，开 BMW 啊，从那边呜下来，还好他生2个，所以再2个，对不对？一个在我的爸，那是苗栗的。那新竹是谁？是上谁的课？上你的课，你看，连林老师都有人从新竹开1个小时的车，慕名就跑去上他的课哦。哦，当然我也有，苗栗园还是苗栗那个新竹园？啊，那我输他了，我觉得太丢脸了，啊，气死我了。那我还有一个苗栗的，大概车程啊输他就50分钟，但是他载2个来，啊。那他那个学生我不知道是谁了，新竹是谁我不知道。那我只是给，我们不是编的，是真的有这样。那你想想看，你的势力范围从新竹、台中划到新竹，方圆100公里耶，这里面有多少无辜的孩子准备要遭受你的毒手？我想就是一件美好的事啊。那就看他有没有决心，没有吗？好，OK。那如果没有的话，我们先往下看，你们有，我要赶快先记下来哦，因为你们的问题有可能是定你们未来的方向嘛，对不对？我觉得这也蛮重要的。好，宽容取代忍耐，人非生而知之者，孰能无过？当学生犯错的时候，容许学生有犯错的空间，给他犯错的机会，用宽容。你不要说哦，我要原谅他，我要忍耐他，忍耐会有一天会火山爆发，不要忍耐，要用宽容的方式对待他。好，那要因材施教，我一直在强调，你要因材施教，你要对症下药，你要了解每一个学生的程度，还有教学的目标，弹性的调整教学的方式，灵活的变通教学内容。这条路不通，再换一条路。如果这个学生骂他听不懂，要不要继续骂？骂1次2次听不懂就不要再骂了。这条路叫他罚写，罚写1次2次都还改不过来，不要再罚写了。要灵活的变通，教学是灵活的，走不通的路你不要一直坚持到底，一直走下去。所以这才困难啊！要因材施教啊！每一个学生的上课反应都是你最宝贵的自我检讨。好，所以呢，学生要上得开心，学充实，作文程度才可以更上层楼。每一堂课小幅的修正比3个月大幅的修正来得好。我在修正我的上课模式，小小的修正会比一下子改变。哦，我今天本来都写成语了，后来改变不要写成语了。啊，这种就是内容不要做大幅的变动，学生会不容易适应。你可以试很多的教材，在试教材的过程当中，抛砖引玉，你看哪个学生，他对这个教材的反应，慢慢去做修正。找机会跟学生聊聊天。一般的学生虽然不多，只是1个礼拜才1次，你要跟学生相处毕竟有限，所以你也不见得了解每个学生啊。那有一些学生会提早到作文班，有人会晚一点离开作文班，这时候我就会跟他聊天，问一问，今天上课内容懂不懂啊？通常不说都懂，通常都说都懂，有时候我会抽问，我就说，那个地方你知道什么意思吗？你确定他到底知不知道？或者是我上礼拜有批改那个作文，那批改作文第3段的部分我有改蛮多的，你知道为什么这样改吗？你现在告诉我。有时候我会跟他聊一聊，用聊天的方式来检讨他的作文。而且特别跟他强调，有不懂的地方一定要怎样？一定要怎样？打电话哦。因为你回到家没办法问老师了，打电话问老师哦，要了解吗？你不懂的地方一定要问老师哦。有时候我给他的作业，连我给你的作业你都不懂，你不打电话问我，问谁？对不对？你懂我意思吗？所以说，老师越了解学生，越熟识学生，越能够增进对学生的学习兴趣。那我觉得这方面女老师都做得很好，很多孩子很喜欢跟女老师腻在一起。看得我都很眼红，我也好想跟他们搂搂抱抱亲亲，可是我们是男的，我们不能这样做，要不然会被告，那
但是呢，我们也可以跟他做言语上的聊天嘛，那拉近彼此之间的距离。然后呢，不要出太多功课。老师会陷入一个迷思，以为功课出的越多才越认真，不见得哎。功课是温故知新，有没有哪一个人很喜欢功课的？如果喜欢的话，底下出很多功课给老师，我去做。我还是有出功课的，但是这功课不会很重，大概老师认真写1个小时就写完了，的这样一个功课就可以写完了。可是给小朋友，你要大概回家，因为他回家还有数学、英文、乱七八糟的功课要学什么其他才艺的功课，所以呢，我原则上回到家，让他10分钟能写完就可以，出功课的目的是什么？有没有老师知道？今天礼拜复习，对，我叫写啊，你让我看，翌日复习，当日复习，就是要复习嘛。出功课的目的就是为了要复习嘛。所以大部分我出的功课都是成语，成语我会在上课的时候教。我教10个成语，然后让同学带回去写。10个成语总共几个字？一个成语4个字，40个字写完要10分钟吗？应该不用吧。所以我的功课通常不用10分钟就写完。这了解吗？40个字需要10分钟，不用。好，那我这里写20分钟内为限了，20分钟、10分钟。其实我都觉得20分钟太多了，10分钟就好，就把它改一下，改10分钟就可以。想办法出那个功课，老师10分钟内已经完成就好。然后呢，尽量不处罚，我已经讲过了像譬如说有违规，我会用负增强的方式，就譬如说一样违规了，其他同学盖一个章，那你违规的同学没盖到章，你之后不舒服，那你就尽量不要违规嘛。我是尽量采这样的方式，但是有一些同学很皮啊，没关系，我也不能扣章，他们2个是好朋友，来，我来吵闹，让你多盖章，就那个其他人受贿，所以我全班共加3个，再过来就可能会扣章，再不然就留置，再不然就是用其他什么罚写，罚写你也不要让他罚到哭出来为止。你大概罚写个让他3分钟、5分钟，没有耐心就好了，因为孩子通常都没什么耐心，所以说罚写个3、5分钟就可以了。我曾经听过你们的英文老师罚写孩子到半夜3更嘛，那个到几点？3点。到半夜3点，那这是人吗？吓死了！哎呦，这个录下来，可是他是迷失英文迷失那。我觉得每个老师都有他的方式我不赞成这种方式。你从晚上是7、8点写到半夜3点，他9点下课，写到半夜3点，太可怜了啦。我觉得他爸妈太可怜，他爸妈在楼下一直要等，没办法回家。所以呢，不是不处罚，而是如非必要，尽量不要处罚。我很喜欢一个故事叫《北风与太阳》。老师听过吗？有一个旅人，不是女人，旅行的人，他走在路上，这时候北风跟太阳打赌说，我们2个来比赛，看谁能够让他身上的衣服脱光，谁就赢了。基本上设计这好像是伊索寓言吧，有办法把它脱掉，把他身上的外套脱掉就算赢了。结果呢，北风提议了，就北风说：“我先来。”他用寒冷的北风，呼呼的吹的那个女人呢，衣服越包越紧。结果呢，看太阳出手，太阳散发出温柔的阳光，没多久，他衣服就解开了，就脱掉了。我们做老师，你一定要用北风的方法，不用太阳的方法，千万不要用北风的方法。我爸爸跟我妈妈教育我的方法就是北风，就是打，就是骂，
那我们向日葵嘛，植物都有相关性的，对不对？我们小时候都做一个实验，在一个箱子里面，全部都把它封闭起来，种一颗豆芽，小豆芽，然后在箱子的侧边挖一个洞，让光线射进去，最后小豆芽会从哪里长出来？会从那个小洞长出来，对不对？植物都有向光性，鼓励就是你的阳光，你用鼓励的方式让它引导你走向你想要走的方向，就像是你在鼓励你的小朋友走路，拍拍手鼓励他，就像是你在鼓励你的小朋友学说话，不厌其烦。啊，那用这样一个方法，你的爱心跟耐心就是阳光，不断的照着它，它就会朝你的方向走。好，那斥责的技巧，斥责的技巧，其实我用文字讲得很清楚了啊，就是说有时候可能板起脸来也是一种自责皱起眉头也是一个自责，声音低下来也是一个自责。我曾经，你看有时候斥责，像那个安亲班的老师很可怜，不会教，有时候那种大学刚毕业就去安亲班当老师。我在上中文课的时候，隔壁安亲班吵死了。你知道安亲班多可怜吗？老师就拜托你们不要吵了，求求你！一个老师做到这个地步，求学生，很可怜啊！求求你不要再吵了，安静！有人拿麦克风，安静！他这边吵死了，吵到我都没办法再讲话。我是没办法用麦克风的人，所以我就很吃亏啊，隔壁很吵。我们班有时候也会很吵怎么办？因为有时候小一跟小六天才都会放在一班我们又没有分班。韩城它是有分班嘛，小一、小二、小三、小四。可是你将来你分发到部队去，这些部队他全部都给你招在一班小一到小六都在一班，你怎么办？有时候吵闹哄哄怎么办？我会突然讲说。知道盖一个章，前面就会虚后面。嘘，不要讲什么知道盖一个章，老师知道什么东西盖一个章，我还没讲题目我还没讲题目那你那么吵，怎么会听得到？我就故意讲得很小声，比如说我举一个例子我刚刚有讲过了我刚刚才讲完一个答对班级，我讲好小声后面那个都快要听不到。老师那个电风扇吵得我都听不到，恨不得把电风扇关掉，对不对？其他同学还会再吵吗？不会再吵。你故意抛一个，有时候小声才能引起注意，不一定大声。那安亲班老师以为大声就可以引起注意，那都犯了沟通最大的大忌。夫妻吵架也很大声有没有引起对方注意？有，我知道你很大声，有没有引起对方注意？对不对？用心，小声也可以得到效果。所以说，斥责也有斥责的技巧，你可以眉头皱起来，或者是在旁边瞪两下。通常高博大，我要瞪两下就吵掉。有时候我脸会反下来，跟他讲，或者是到你桌子旁边瞪两下。那如果呢有时间讲话，不如就要去订正错别字。有时候他是闲在那边无聊，才在那边吵闹。你不给他事情做，那当然会吵闹对不对？就像那个小朋友，有的妈妈就这个小朋友你在跑来跑去，你乖乖坐好不好？我跟你讲，全世界没有一个小朋友听到妈妈这样讲妈妈你说的对，我去那边乖乖坐好，坐好。这个孩子一定脑袋有问题。你叫他乖乖坐好，他一定不会乖乖坐，还会跑。你为什么不说？小朋友，我跟你讲点这个绘本很好看，我推荐你来看，这个很好看这个男生喜欢恐龙，我跟你讲有恐龙他的注意力被我吸引了，然后呢叫他去看这本书。这本书看完，再去找一个他喜欢看的书。小孩子他对图画能够感兴趣嘛，对不对？或者是你拿一个小玩具给他玩，
你坐在那边那么咿呀咿呀，你要往左比这边跑跑跳跳，到时候不跌倒了，啊，你才会骂他。为什么？对不对？小孩子这边跑跳，你要让他有事做嘛，要不然你无聊，他也会觉得很痛苦啊，不是吗？给他看书，不喜欢看书，给他玩小玩具，对不对？啊，诸如此类的，他自然有事做，他就不会吵。可是呢，小朋友他已经该写的写完，你已经写完了，有的还没写，还没写的继续写，你写完这边吵闹，我可能会拿另外一张讲义再发去，还没写的先看这一张，都是没时间吵闹。等一下我要问哦，啊，我要从你刚写的那个内容要抓一题来问，啊，对不对？那你真的要这样做啊？那这2个还没写完了，就赶快写了。哎，我都没办法，我有时间你写那么慢，啊，那其他同学写快了，很棒哦。你是要给他鼓励，好的行为要给他鼓励嘛，不好的行为你要给他修正嘛，对不对？啊，所以这斥责才能够有效嘛。仅用斥责，这个是教育心理学的那句话。教育心理学说，仅用斥责是无法建立好新的良好行为，必须搭配赞赏来建立新行为。而且呢，运用正面的奖励，啊，然后比负面的斥责要多2倍以上。然后呢，借由奖励其他学生良好的行为，并在教学当中灵活运用。并就是说，哎，这3个同学表现很棒，写得又快又安静做好，盖3个章。这时候你们2个就会不服气了，赶快也要做好，赶快也要恢复秩序。赶快也要，哎，我觉得你们也很好，你们2个再盖2个章，再盖1个章，是不是都平衡了？大家都平衡了，对不对？你去鼓励那个，哦，这个国强做得很端正哦，其他人做不端正，立刻就跟着做端正了，对不对？有时候不一定要盖章啊，言语的鼓励也是一个很好的鼓励啊，就像我们的国小老师说，你看，韩秋玲他作文。全班就他还在认真写作文，对不对？别人就想我要跟他一样认真，这种3流货色也可以写那么好，我一定也可以，他自己会跟得上来，好，批评的时候呢，鼓励学生要 say yes if， 我再讲一次哦 ，say yes if， 不要 say yes but。如果再怎么做，你就会更好了。不要说但是，比如说，廖老师你表现很好，但是哦，我觉得什么地方加强，这时候你就不会觉得我有给你鼓励，你的100%的精神都集中在那个但是，韩老师觉得我这样才不好，因为大家对缺点都特别在意嘛。比如说这张纸。1号，你看到什么？一个红点，对吗？红点，很多方法。红点，红点，很多空白。标准的答案是很多空白中的一个红点，对不对？有的人只看这个缺点。我有999%的优点，你都不看哦，你只看我1/1000的缺点，大部分都只看1点嘛，对不对？我叫你看什么？我不是说叫你看那1点而已啊，我叫你看到的是什么？我问的是你看到的是什么，对不对？很多人只看到其中的1点，就像是缺点一样，很多人只看到这个人的缺点，你没有看到他99%的优点。我们应该是看到他99%的优点，再加1%的缺点，这才完整嘛。我看到了大部分的白点跟1个红点，对不对？这样才是完整的答案嘛。所以，但是呢，大家对 but 就特别敏感啊！你在注意我讲那个了，明明我跟你讲99个优点，你都不会放在心里，你只会在意那1%，那对我来说我很冤枉啊。对不对？像国小鼓励你也是有鼓励优点嘛，也有鼓励缺点嘛，对不对？也有责备缺点嘛。比例尽量控制在3:1嘛。你不能说
老爸，你都看我的缺点，都不看我的优点，我有看你的优点，对不对？而且我有据理事实。好，那我们来看一下，那将来各位老师也会教育小孩，也会教育小朋友，你自己也会有小孩，你在教育自己的小朋友的时候，你是也可以注意到这一点，适时的跟家长联络。当学生的学习遇到瓶颈的时候，就要跟家长联络，然后呢，然后了解他是他情绪低落啦，要上不上啊，会迟到啊，这都是警讯，都是有问题。一般正常的孩子上过我的课之后，他就会爱上我的作文课，通常都会提早到，他会迟到一定有，那。也不要跟家长联络都报喜都要你的小朋友都好棒哦，好棒好棒那作业写得好好好好，你这样讲家长听久了麻痹嘛，对不对？那也不能说报忧不报喜，我跟你讲你看他2年没联络，1联络就是说，我觉得你的孩子学习有态度上有问题，态度有问题，你今天才跟我讲，为什么你早不跟我说？报忧不报喜也不行，只报喜不报忧也不行所以要公正客观，基本上是3个优点讲1个缺点，可是家长转达通常只转达那个缺点。你看，韩老师说你这个要改进了，我听到有时候我的电话都听到，爸爸我有讲3个你甲讲1个你昨天讲了以后，你要回去给报3个这韩老师对我知道，韩老师也跟你说什么？有时候那个家长火到，他都已经来不及，电话都来不及挂，就想要你看韩老师在说你都不认真写啦，都写每次都在第16行上面打勾对不对？那这我在讲1个缺点而已那而且我希望联络的时候当面联络，当面沟通会比电话沟通来得好，因为当面你才知道。比如说，我那很无奈的表情，家长无奈的表情，你还看得到吗？对不对？他已经跟你沟通快要发疯了，你还搞不太清楚，还在状况外，那当然不行了。所以我是觉得，当面沟通会比电话沟通来得好，有效率，又可以拉近彼此之间的距离然后呢，合宜的穿着，我已经讲了啦，这大家怎么穿应该都知道，不要总穿拖鞋满脸胡渣。女老师也不要过度花俏暴露然后大家流的满鼻子都是血。然后我们刚刚眼神的接触，老师跟每个学生我跟你们的接触，刚刚也有老师点出来，我会看着每个老师，对不对？眼神会接触，我很用心的教每个老师接触，每个部分大概2到4秒那不要只注重某一个角度比如说我只对着电脑讲。我只对着电视讲，我只对着天花板讲，或者是地板讲。你要发现让孩子出来自我介绍，你就会发现他的眼睛会注视着某个地方，然后都不敢动了，因为很紧张。这样都不好。如果老师能够四处走动，像我这样有点累了，我没办法四处走动。以前我的上课风格是从前面走到后面，再从后面走到前面，后面再画。搞不好画出1只龙，你都不知道如果你不专心，你不走到后面去看一看他在干嘛，你要低头，你在写东西，以为很专心的做笔记，殊不知他利用你的作文课完成1条精细的龙。那个如果不用心画，不花半个小时专心画不出来的龙，有可能那你就根本不知道孩子根本就在专心，对不对？他低头在画那个东西，你根本就不知道，所以我都会走到后面去看。那板字的技巧，字你要工整。你做老师要求孩子工整，你自己不工整，我会碰一笔一画要抄清楚避免连字，尤其是在要求学生抄笔记的时候，板字书写方面更要多加注意。身体方面的大小跟自己的身体有没有挡住学生的视线，也要有关系所以你要走动因为每个学生都希望看到你那也是老师要上课的地方注意的地方。第3个，最好的方法就是上课录音或录影，现在录影，手机非常的方便。你录过1次之后，你就知道自己搞不好口齿不清晰，讲话不流利，上课流程很糟糕，
班上吵半天，有时候班上吵半天，自己老师没感觉，有可能麻痹了，有时候老师讲话结结巴巴的，学生已经口吐白沫，你都不知道。你听听看你自己上课的内容，如果连你自己都惨不忍睹，我想不到这一天你怎么会忍心让孩子忍受？你要不要修正一下？那看看自己上课的死样子，把上课的样子录起来，像我有一点驼背，你看看这上课的死样子，就是我不能再驼背，我就要提醒自己，抬头挺胸，对不对？你自己看一下你自己那个录影的样子，就知道。那你要观察自己上课的氛围，要设身处地的学生有什么反应，然后设身处地的为学生着想，把握机会教育。因为呢，教育学生最适当的机会，就是在模型当中用潜移默化的方式进行。所以我很珍惜上作文课的机会。上作文课，我有很多做人做事的道理，我就会在作文课里面讲然后让学生在，比如说有的学生对某个学生不礼貌，那我可能会过2天就会讲什么的小故事跟礼貌有关的。可是我如果跟你说，某某同学，你不能这样对同学这样比较，是要斥责没有一个同学经过斥责之后坦然回复都是感受到说，这个人真的不应该。他听了这个故事，他就觉得，这个故事是这个故事里面的主角是不应该的。或者是我讲一个孝顺的故事，有个故事是10个儿子不如10颗石子，10个儿子不如10颗石子。我讲完这个故事之后，有的人就会想说我要当孝顺的儿子我们千万不要像那个故事的人一样我们有另外一个故事，叫做什么做木碗给爸爸妈妈的故事，有没有？有一对爸爸妈妈不是对他的爸爸妈妈无理吗？关在柴房，然后给他木碗嘛，对不对？用木头有木碗吃饭嘛。结果有一天他儿子也在磕木头，然后他爸爸就会发现，就说：“儿子你怎么那么聪明这么棒你在磕什么？在磕木碗磕木碗干嘛？磕木碗将来给你们老时候用就说他这小的，他怎么对他的爸爸妈妈？立刻从柴房把他请出来，然后请他到饭桌来一起用瓷碗吃饭，因为他爸爸妈妈也许年纪大了，会容易打破碗，就给他用木碗关在柴房。你怎么对你的爸爸妈妈，将来你儿子怎么对你对不对？这种故事是不是很生动？上有下效，所以我就不用再强调要不要孝顺爸爸妈妈。听完这个故事，你就知道要不要孝顺，对不对？那当然有一些比较铁齿的，遇到别人，我不想跟他干。把握机会教育。那最近的时事像我就喜欢用报纸。你用作文之重要，市场之大，报纸愿意用多大的力量来帮我们刊登？事实胜于雄辩嘛，对不对？所以最近的时事核市场要不要盖你认为赞成新建还是废止你可以跟同学去讨论触发他的思考跟想象还有他的反应生活当中没有一件事情，我都觉得用故事，我喜欢讲故事。如果你还记得回家记得点这个故事，你就知道怎么去鼓励学生，对不对？那如果说你记得北风与太阳的故事，你就知道用感化的方式，对不对？用故事来做教育是最成功的教育，而且最有趣。大家都喜欢听故事，包括小朋友在内。我们语文又跟故事又紧密的结合在一起。我们中国文化有很多文字的故事我下礼拜有机会我可以再讲。中国文化有很多很有趣的文字的故事。因为我讲完了之后，你会觉得啧啧称奇，然后会觉得好有趣还有没有？那你就多收集这样的故事，一方面减低它的错别字，二方面呢又让它增进语文的知识跟智慧。那我们中国5000多年的历史，那个故事取之不尽，用之不竭，看你要不要去收集。那
最忌讳就说教、指责、怒骂，只图一时的痛快，但是一点效果都没有。好，最后呢，我们看一下要融入学生的生活。那融入学生的生活，这个讲完我们就要下课了啊，我们是到5点。好，讲完我们就下课了。那这个本来是说要面试的，要讲一点面试的，恐怕面试的你们，我后面有附上去吗？我先讲到这里就好。我们来看一下那个后面那一章，因为面试我们今天在白天已经讲过一半了，把它稍微再补完就可以了。有吗？基本态度篇有吗？在哪里？是这一题吗？有进去啊？这后面第6页。另外一本第6页啊？没有，我这一本倒数第6。倒数第6页。好，面试技巧，我花5分钟的时间快速的讲一下。万一你要去面试你的班主任怎么办？是班主任面试你，我的话感觉是我们在面试班主任。你这家够不够格，我还得要验验，因为我是面试嘛。好，那我要看看我值不值得来。好，第一个你要准备简单的履历，有一种履历。那个外面书店就有卖，简单的，你要写好你的履历，把你的学历啊，还有你中文系，我看到中文系，中文老师，看到中文系就会眼睛又一亮，你要录取做老师的机会就大增了嘛，对不对？所以说你要把你的简历抓出来，这是你的最有利的地方。然后呢，准备，我呢还会特别准备一个20页的资料库。把我第一个，这是20页的资料库，我会强调作文的重要，我的教学内容，我会介绍给班主任，我的教学内容有这些。各位亲爱的家长，给家长一封信，这是你老师做的，因为他底下写给老师，你们有。我也有一本，我的那本不知道丢到哪里去了，他有一本，小孩子我都会让他投稿哦。他可以投稿这个东西。小朋友如果表现好，我会给他换礼物哦。你看，他可以换无线遥控汽车。你看，这我会买礼物送给他。我只是没想说，他可能要补3年才可以补得到。有的同学说，老师我要换电脑，电脑可以啊，你补到高中就可以，从小1补到高中，我就给你换一台电脑。然后呢，接下来呢，简单介绍一个自己的简历。这我是我的简历。您说我刚开始交作很可怜，没有那么丰富的简历。那你看到那我就写姓名韩秋玲，性别男，出生年月日56年8月8日，身份证字号B120这样子为例。籍贯河北省同县，永久地址。都没有讲到学历有了，私立万能工专电子工程科应用电子组，兴趣阅读写作，球类运动。我刚开始拿这个履历去应征做，没有人要用我，都可怜的，没有人说哇了不起啊，你哇很敬佩啊，韩老师你真是名师啊，我啦。后来呢，我有这些履历，再加上我有贴书，这是我的着著啊，很容易就录取了。大师可是每个人都有这一天啊，你们也不要笑，你们也是有这一天。你的学历稍微好看一点，东南大学的中文系，你比我强在这里，其他你要写你的习惯，身份证字号什么的。不过你们还可以再多写一条，受过韩城作文班师资培训班结业结业，还没结业，我保证你会结业。
我保证在场的各位老师一定会结业，所以你没有说谎，知道吗？这是我在教作，一般在教作我都用这4本教材，3本啊，那1本是给做老师看的。我一般都是拿这个教材给那个班主任看，他裤子就湿了。我跟你讲，很好用啊，就是我给学生教，我给他上的是这个，作文，我都给他引导，你回去看看该怎么引导啊，我都是这样教的。这一本如果每个礼拜都写1篇作文，12篇可以写多久？它有12个单元嘛，12篇可以写多久？3个月嘛，对不对？你拿了1本，你就可以教3个月。这个月后呢？这个月后再说了，对不对？至少你跟人家应征，你就可以教3个月了。我未来3个月教材要上这个，给班主任看，要不然你就花一点钱买C1出版社指名谭老师现在新出版的书叫什么书我都忘了，他改了好几次的名字我都忘了。你也可以去买我的书，我未来到96个单元，未来1年半的教材都在这3本，对不起。那以前没有了怎么办？这是我基础班上课的教材，报告主任，这是我基础班上课的教材，您浏览一下。那么简单，这是基础。我们这还有初级的，初级也是这样的。我们这还有中级的，还有中级的教材是这样，高级的教材是这样。你刚才说那个什么级，低级，我没有低级，我是初级，初级是这样也可以这样解析初中高，这是我后面小朋友的作品，就是他得过奖状，我都是民国80几年。张于山，这不是我的学生吗？江佩雪是你的，就他我不成才的学生写的奖状有这么多主任慢慢看那刚开始教的时候一定没这一点，你要忍耐这个过渡时期一定要过去嘛所以你可以从家教开始先接，那家教，然后想办法让他投考，万一让他投中儿童天地，这是我学生投中，对不对？他去参加什么比赛？现在有一个叫做奖金猎人，有一个网站，老师知道吗？有一个网站叫做奖金猎人，里面都有征文的讯息，去上奖金猎人这个网站去找征文的讯息，让你的学生去投稿，你就马上会有这些奖状出来，对不对？有一些，我还让我儿子去参加那个什么昆虫的那个什么写作比赛，才几篇，16篇参加而已，他就入选讲座，还有颁奖我为了那张奖状，我2个阿妈某都回家给他来吧，他颁奖颁给我那个我儿子要补习，他就没上去收集奖状，听说对他升学有帮助，就毁了没有因为他现在升学没有靠那个奖状来用我真的搞不清楚现在的教育是哪里有问题。一边骗我们说奖状有帮助，二方面我收集很多乱七八糟的奖状，然后他笑，有吗？真的吗？所以我的内装还是有用，你有影响吗？有所以我希望能够用的派得上用场至少这里的奖状作为老师也派得上用场。然后呢，简单履历，但是履历会随着你的经验越来越丰富然后充实教学实力，你有什么东西，有什么鬼，你就尽量上就对了。有什么课你要尽量上，收集那个证书学生作品纸本网站或者是有的人会像部落格，不用你自己设计的，有现成的部落格，你把学生的作品贴在网站上，你把它印出来。也是纸本所以你跟班主任讲说，你看我们优秀的作品，我都把它贴在部落格上面，也是你的呈现这些都是他最近的优秀的作品，他会觉得你很专业，对不对？从家教开始，不要企图骗班主任，除非班主任愿意被你骗。像形象，我就觉得他怀疑，我就怀疑，他就愿意被我骗，我什么鬼话他都信，他叫我去上班就好了。
但是有的班主任，后来我遇到了100-200个，他们都很精明，我大概开口他就知道我在骗他，所以果然我都没被录取到。从外县市开始练习，这是我的由衷之言哦。所以你的话从台东市开始练习，因为对你来说台东市是你外县市。为什么要这样？我以前是从我家附近开始练习，就完全都没经验，死得最快，死得最快。最后我有经验了，也被录取了，都在外县市了，什么离岛地区啊，鸟不生蛋的地方啊，我已经，你想想看，你跟100-200个班主任面试那么多次了，该怎么讲，他会怎么反应？你大概都已经有很成熟了，你讲话越来越流利，也不会抖了。可是你表现得越好，离家越远。所以我现在教你，离家越远的先应征啊，你一定会讲得很懂，活细活啊，讲失败就算了，不录取，我再去找别家，从外县市慢慢录取进来啊。所以对你来说，你也是台中的外县市，对不对？然后再应征回户口啊。准备好你的教材，就是20页资料，5分钟清楚说明你的教学方向。5分钟，你的教学方向是什么？教学理念是什么？教学教法是什么？5分钟。啊，你要自己做主准备，衣着整齐干净。然后呢，不迟到，态度诚恳有礼貌，面带微笑，对自己的专业充满信心。班主任可能会问几个问题，前3个就是我会问做老师的问题，我会问。如果学生不会写作业，你会怎么办？我看这个老师的反应，我就知道他有没有经验。说学生不会写怎么办？啊，那你自己要有答案啊！啊，你自己要有答案。你觉得应该什么？我们接上1天了，你觉得答案应该是什么？我也没时间跟你讨论了。那你先自己准备答案好不好？我们下礼拜见面的时候，下课时间我们再来聊。学生万一写不完怎么办？如果学生秩序很吵闹怎么办？这些我刚上课都有讲，怎么办？你应该有底了，对不对？如果学生请假怎么办？这我没讲，说你不会也很正常。那你也想一想，万一学生请假你该怎么办？跟着请吗？我已经在教室还跟着请。请问老师会跟家长联络吗？多久一次？请问老师的钟点费怎么算？那钟点费要怎么算？通常都是对差。哦，我跟星象主任怎么谈？我说你觉得我那时候的回答是依照补习班的规定，因为完全没经验嘛，我也不知道该怎么跟他谈，我就跟班主任讲了，依照补习班的规定，就补习班规定是1个人100，我好开心啊，真的开心死了，暴力啊，所以第1次领到薪水很兴奋，第2个月领就请假了，还是那些钱，第3个月跟我干。那你们钟点费要怎么算？原则上，有经验的老师就跟他对差，没有经验的就是说他都不喜欢跟你到，不要跟他谈判。那请问老师上课的方式是什么？就把你上课方式讲。请问你为什么要教作文？啊，像你就很简单了，因为我中文系，我觉得这样就很容易就可以讲出来。那你就有点问题了，你为什么30岁又不是学本科系，又要想要来教作文？我跟你讲，我以前讲了20种答案，没有一个答案我满意。这个班主任都脸都皱皱，我每讲一次我都觉得失败一次。后来我讲到一个班主任他们都会满意的方法，因为我对写作有兴趣，所以那半年我也没有闲着，我投了4篇，3篇。中了报纸，两边是中国时报，一边联合报，你就知道哪一边水准比较高。中国时报水准比较高，它录取我2，联报只有录取我1篇，一边痛哭，我就拿这3篇简报贴在这里面，说不好意思，这是我这2篇才能在报纸上的作品，这个是上个月，这个是这个月，这是前2天。联合报中国时报不是小报因为我对写作有兴趣。那我也觉得我有自信，能够把小朋友的文章教好，所以我来教作文。我觉得这是我目前为止最满意的答案。
那你不要再鬼扯什么小朋友天真浪漫的笑容，常常融化我冰冷的心，什么之类的，这些我都试过了，没有效啊。讲的我自己都觉得有点虚了。